位前贤大家好哦，会当来读经增加智慧，透早运动得到健康，福慧双收吼。若到做工课收福报，若读经的吼，是要增加智慧吼。好，即马要来先读心经吼，咱即马看到这东三藏取经吼，东调的三藏法师吼，玄奘大师吼，玄奘大师吼，去印度取佛经倒转来翻译的吼，咱就要来读这本吼哈。好，咱要来读法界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法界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舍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明，亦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地亦无地，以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以法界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妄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以法界波罗蜜多故，彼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法界波罗蜜多是大成就，是大明就，是无上就，是无顶顶就，能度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法界波罗蜜多就，即说就愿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好，真诶，大家好啊！最后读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这个后人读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这都无共款的法师翻出来册经册无共款，用的字无共款东条的时代读的是台语所以用这个字来要表示迄个台语的音这个揭这字读做揭，这字读做揭所以读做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好，即摆要来读孔子讲的上，孔子讲的上这本好，即摆要来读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为轻，名报济罗灵山地，念花印净可三性，六在中原三圣地，大净四川红桃心，天亲修完挂信荷，等待时节点心经，分雷震开无起火，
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天中华庙，九连圣教归上生，天花老庙水玉线，修完显化在高中，南北两极连庄树。浑圆高尺在中央，老庙降下通天桥，无影山前对合同，明日要上归家去，思念东来弥勒经。用心思念佛来求。多今年去朝圣，昔去西来平阳主，用2点替化成金，每日至心上思念，三载不难不来侵，要上成佛勤礼拜，上持聪明智慧心。又听声人胡说话，罗旋意马念无声。老庙降下真天咒，用心思念有神通。满天星斗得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圣皇来对贺。报数灵动查得清，三观大地诸批注，下罪天者救众生，救靠天尊来救世，千点文波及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诸位菩萨救众生。今领36万众，五别灵官紧随紧，辅助弥勒成大道，保佑乡里得安宁，八方真武为将帅，青莲红发显神通，正去做吉佳日月。桥顶新罗七宝星，为定北方为水手，肃清诸恶挂甲兵，大救万人向日女，回光落地化为平，四海灵王来助道，国家上魂去定空，十方天兵护佛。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道三阳弥勒尊，五方得令下生，修福南严归正宗，往来坐下真言咒，还下东来大藏经。平日他路上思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思念一遍神通大，思念2遍得超生，思念3遍神鬼怕。妄量邪魔化为平，修持劫雷顺路径。念起真言归佛灵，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十口手。哦，真然好，食茶咧啊！最简单就食茶咧啊！哦，各位
今年大家好吼，今晚要来读必孝经，天地上孝孝宗先，一个孝字传家安，孝顺人生孝顺主，孝顺主地必明显，孝是仁德第一步。孝主下世即为先，自古忠臣得孝主，君选贤臣记孝廉，尽心竭力孝父母，孝道不堕感家情，孝道贵在心中孝，孝亲亲戚莫讳言。祝福人间不惜孝，回心复孝天理还。诸事不顺因不孝，怎知孝能感动天？孝德贵顺无他妙，孝顺不分女强男。福禄皆由孝而起。天将孝主令眼观，人人都可孝父母，孝敬父母如敬天。孝主孝来有孝义，孝父面上带孝感。公婆上边灵尽孝。有乐孝来有乐贤，入地孝明行学孝，三讲四德孝在前，孝在乡党人亲近，孝在家中在下欢，孝主弘仁就款孝，孝化丰俗人品端，生前孝主行铁柜。此孝孝主万古传，处世唯有孝历代，孝能感动地合天，孝经孝文把孝宽，孝父孝母孝祖先，父母生子愿为孝，名孝就是好字男。为人能把父母孝，下辈孝主照样还。当上父母不知孝，不孝受强莫怨天。孝主明在太和尚，入孝出地自然安。亲在应孝不知孝，亲属知孝就会难。孝在心孝不在貌，孝贵实行不在言。孝主治家全家乐，孝主治国万民安。我国方便皆因孝，一孝就是太平年。名孝不在贫和富，贤体亲心是孝男。天地和睦即为孝，任用能二把孝全，孝将咱厝建真孝，孝养满面成亲眼，父母相传正义孝。孝书官官亲影单，赶紧孝来光阴快。亲有我孝，寿有天。生前为孝，亡为孝，死后尽孝多枉然。孝顺全家孝是宝，孝性温和孝美感，让高贵如上帝孝。好孝官博孝清寒，为人若是不知孝，不如禽兽是可怜。必应万善孝为首，
当地好只是根源，良佛行善也是好，好中佛力超九天，大灾好何大灾好，好义无强好无边，诸天故苦不离好，离好人伦颠得颠，念的十遍千个好。念的百遍万好转，千遍万遍常常念，消灾免难得好天。好，各位前贤大家好。今晚要来读《道之宗旨》，敬天地。礼神明，爱国重视，敦品忠礼，好父母，重师尊，信朋友，好乡邻，解恶向善，讲明五伦八德，遣发五教圣人之恶旨。较遵守为公常之鼓励，细心得如，照假修真，恢复本性之自然，启发良知良能之至善，以立立人，以达达人，万世界为清平，化人心为良善。以世界为大道，礼运大同篇，大道之行也。天下为公，宣贤以灵，讲信修睦，个人不独亲其亲，不独助其主，事内有所长。动有所用，又有所长，观看孤独惠集者，皆有所用。男有分，女有归，其起地呀，不必重于己，令其不出离心呀，不必为己。是故无必而不平，得切乱接而不作，故为何而不必？是为大同。感恩啊，谢谢，吃茶啊，感恩哦。今年有需要吃茶就个食咧啊，好，按那忝就介绍去啊。各位真大家好，今晚要来读《爱上清净经》，五佛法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大道无情，运行日月，大道无明，供养万物，我不知其名。光明活道，无道者，有清有浊，有动有静，天清地浊，天动地静，南清如浊，南动如静，根本流转，而生万物，清者浊之源，动者静之基。人灵相清净，天地色界归，夫人心好清，而心要智，人心好静，而要天智，将灵天其约，而心自静，静其心，而心自清，自然疗愈不生。三毒消灭，所以不灵者，
為心未定，欲未顯也。應見之者，內觀其心，心無其心，外觀其形，形無其形，觀其物，物無其物，三者既無，唯見一空，觀空亦空，空無所空，所空既無，無無亦無，無無既無，當然相即，即無所即，欲其靈性，欲其不性，即是真正，真相應物，真相必性，相應相正，相清正義。如土清净，漸入真道，既入真道，名為得道。聖我雖名得道，是無所得，是為化眾生，名為得道。令我之者，可傳聖道，我觀幻，上述無證，下述無證。上德不德，下德即德，即德之者，不明得德。眾生所以不得真得者，唯有妄心。必有妄心，即見其神；必見其神，即着萬物；必着萬物，即生貪求。一生貪求，即是煩惱，煩惱妄想，有苦身心，變則毒藥，流浪生死，相甜苦害，應識真道，真相之道，我者自得，得我道者，相清正義。真係啦，我便提一下啊，謝謝感恩哦。隻地啊，隻地啊，隻地啊。多少錢？有電的多少錢？無電的時陣呢，超甲多大聲？即馬到咧足有電的多大聲？所以這足是學問的哩。謝謝啊，感恩哦。驚到攏無驚到啊。謝謝。各位真係大家好。即馬要來讀自主地家結言，黎明即起，沙掃定度，要累為精結，記分辨識。觀色問惑，必親自檢點，一將一還，當書來處不疑，半事半理，應念物了為干，以謬而丟謬，無臨咳而骨正，如風必須欠約，見其切勿流連。彼苦即而結，我好性kim約，因識欲而精，凡所如定修，不應化惡，不無量典，三果六果，十陰德之門，必必chấp教，為歸邦之好，東方無量尊美，切切其嚴莊，多莊隨願，這處不可不行，諸順隨無，經書不可不託，一心不起欠破，教主要有義風，莫貪虛外之財，無飲過量之酒。
以见巧无益，武将班仪，见强苦亲临，自家文书，贴薄成家，礼无救下，论上怪损，立见消亡，兄弟削笔，书分得润感，终有累月。以法术书言，定胡言，怪骨肉，岂是丈夫？重主宰，不父表，不成人主，嫁女得家婿，无所重聘，带色求淑女，无计好廉，变富贵，而生添用者。最可体，有贫穷，而作交代者，坚木信，其家改正上，上即上香，处世改道言，言道必实，不是势力，而能逼高官，有贪口好，而自杀生禽。怪撇自私，毁我必得，摧毁自甘，家道难成。压力恶小，就必受其累，不自恼成，急即可相依，倾听发言。安知非人之亲属，当今乃三思，因事相争，言理非我之不是，士兵心暗想，是非无念，受因莫忘，万事当留于地，得意不宜在恶，人有虚情。不可生多之心，人有何患？不可生虚形心。善欲人见，不是真善；恶向人知，便是大恶。见色而起淫心，不在妻女，力愿而用暗箭，恶言子孙，家门和顺。虽用尊不给，亦有疑患。国可早完，即龙托无疑，自得自乐。学书自在圣言，为观心存君国，修魂安病，顺时听天。为人欲处，殊好经验，自辟罗书。处处伫家，结缘中哦，好，真然好。来食茶啊！即马过来读三字经、三字经，啊读这三字经较长哦。啊食茶咧哈，啊来点咱家休一下啊，好，谢哦。食一个茶啊，调一个开啊。调迄开哦会顺安尼啦，对哦。啊，你若忝，咱就慢上免讲啊，啊，就一个较慢的安尼。啊，气愈长就愈长会收安尼啦，对啊。好，即马吼，各位前人大家好哦。即马要来读三字经，人之初，性本善。性相近，习相远，故不教，性乃迁。教之道，贵以专，识明妙，得人处。自不学，断其土。多言善，修义风，教我主，名苦勇，用不教。夫之过，教不严；师之道，自不学，
非所宜，有不合，若何为？欲不度，不生气，人不合，不敌意。为人主，方孝时，亲属友，十礼仪，向求灵，令运色，好于亲，所动执，用事岁，令用礼，第一种，宜先知。修好地处见文，地无数，色无文，一二十，十二百，百二千，千二万。三载者，天地人；三公者，人月星；三公者，君臣义；父子亲，夫妇顺。月春夏，月秋冬，处暑时，运不强；月南北，月西东，处暑风，应河中；月对好，木金土，处五行，本河数。十干者，甲子贵；十二支，子子亥。月风道，日所电；月赤道，东中权；赤道下，运乱极；五中华，在东北；月江河，月怀济；处暑毒，水之纪；月大华，上行行；处五岳，山之明；月属龙，月公商；处属民，国之良；月仁义，礼智信；处五常，不阳文；地所生，有草木；以处植物，片水绿；有虫虎，有鸟兽；处动物，令会祖。道良俗，秘书节，处六国，人所属。内容皆显示，处六国，人所属。或喜怒，或哀哭，哀恶欲，七情苦，清赤红，急僻逼，处五色，木所食。生苦甘，急心寒；处五味，口所含；尖椒香，急生臭；处五嗅，鼻所嗅；包土吉，木色阴；四有毒，乃八阴；或平常，或气忍。处暑生，宜调协；各情祖，父而身；身而子，子而孙；子子孙，子贤精，乃求族。人之伦，父子恩，夫妇长；兄则友，弟则恭；长幼淑，幼为平。君则敬，臣则忠。处十二，人所同，当顺序，勿违背。三自吹，大小公，子嗣满，五福中。礼乐社，约书数，古六艺，今不复。为士学，人强尊。记识字，讲说文，有古文，大小段，礼错记，不可乱。若公学，苦机还，但落雪，令地缘，还粉蒙，事讲究，上粉果，
名古毒为学者必有初小学中至术书。论语者20篇，君地主纪贤言。明主者7篇止，讲道德，说仁义，作中庸，乃空khiếp，永不偏，永不逆，作大学，乃正主，自修习，自治兵器，自书属，好经通，如略经，是科通。是书业，历春秋，何略经，东讲求，有连山，有归藏，有昼夜，3亿常，有颠簸，有混客，有舍命，书之恶，我周公，作周礼，度略观，尊地体。大小大，主礼地，出圣言，礼乐地，越国风，越雅尚，何术士，东方英，史记王，春秋作，五百篇，结善恶，三团者，有公羊，有则事，有国良。经纪名，空托主，说其要，记其书，空主者，有顺良，文中主，业脑中，并主通，学主书，可写下，地将士，主希农，治皇帝，贺三皇。吉祥世，当有无，何日地，相益顺，清圣世，下有有，上有通，周文武，清三皇，下团主，家天下，主必在，天下下，空法下，国和相。六必在，治tiêu亡，triệu vũ王，四度調，八必在，最中有，tiêu tiệc當，皇光對，應間歌，上有水，四春秋，將建國，五霸陽，七祥出，迎進士，四建平。凡二世，初汉卿，各作兴，汉业建，至孝平，洪孟传，公武兴，为东汉，数百年，将义贤，为蜀我，靖汉鼎，贺三国，吸两晋，宋哲纪。鸟鼎盛，为南朝，多金陵，博元贵，文东西，武文州，以歌节，大治水，一托物，不再还，识通俗，东阁作，起义书，都随乱。创国基20团300载，鸟灭之，国乃改。鸟东晋，及汉州，清五代，皆有由。严上兴，受周县，18团，南北郡，辽以金，皆清地，元灭金。绝宋世，以道讲，朝前代，有10年，国作贵，爱作兴，国大名，
和父母多金陵，大成祖天眼镜，16世地藏经，观音树巧如林，李通春清奇魂，清世祖应经明，净树风刻大定，有空容力天家，民安富地节宽，得含干变乱气，起应化妖道气，公公好传统约，环九地万清物，结明经会地地，立宪法建民国，国金属专在主，在地乱，地形水，树水环，托有处，书记一，汉书字，有汉三，国字数，兼正经，参通鉴，读书者，可实录，通国经，欲亲目，巧字上，生字义，教遗书，识遗书，识中年，书行托，古圣贤，上勤学，着中令，读老论，笔记书，读车勤，笔不变，写得简，笔无书，请地面，条贤良，水气果，果必不告，自勤苦。如龙吟，如应雪，假随便，学不绝，如负心，如挂角，心随落，犹可得。所罗传27，四法本，读书集，笔记录，有会题，你小心，以读书。玉鸟和80字，对大庭，窥得书，笔记成，将清意，你小心，以立字。零8岁，零应诗，必7岁，零夫期，必应我，人清奇，你有学，东校字。传文机，令变琴，写德文，令应吟，比如主，请同领，你男子，当自敬，当留案，方7岁，记心堂，读正儒，必须有，新医术，你有学，免入地。有为者，欲师，遍修业，皆书信，过不学，甲类人，含土师，风良密，人不学，不如文，有二学，壮二行，上帝君，下德民，上明星，天父庙。公以前，如以托，人为主，金万盈，我教主，以经，天有功，地无益，该自在，以免力，三如经中。各位真的大家好啊！大家真用心，真诚心诚意吼，安尼。各位真贤哦，今仔日诚心诚意，咱来坐正啊，坐个超过半点钟去啊，认真咧读经哦。咱有一点功德要来回向咱的七世父母哈。咱今仔日诚心诚意读经的功德哦，要来回向咱的
咱的家己的七世父母、七世师长回向咱的冤亲债主回向咱各位老菩萨、家己本人大家拢身体健康会当来读经功德回向安尼大家上界欢喜若病苦的心情会平静，心无贪恋意，无颠倒，如入禅定，病苦减轻，心情平平静静大家都欢喜都快乐安尼上界好，感恩谢谢对若要搁学千字文呢，要学千字文呢，较心咱搁来学千字文拢做学问呢，谢谢感恩好食茶食茶坐久起来行行安尼好，谢谢好。